刑满无神，莫要信口胡言。我们家掌柜的刚刚收了这幅画，人家唐公子可是住上房的贵客。那老朽失礼了。公子莫急，这老者是本镇的一个癫子。 今日贪喝了几杯，言行失常，还请公子海涵。如我画者，便是如我。这画由心生，这幅画火气太旺，就该给这小小伙。公子，你可忘了，这画是我的。 有了心上画的佛爷，洪家心中安详了许多。只是心中的种种伤痛，却实难忘掉。何须忘掉？顺其自然，清静自在。 可先生今日的那一口酒，却险些扰了这份自在。莫怪老朽，实是情不自禁。先生，你就不怕那人纠缠吗？ 谁？哦，唐公子啊，您这是？这老头是什么来历啊？在下不知。你可知他姓甚名谁啊？只知道姓胡，是个癫子。 靠给这十里八乡的农户画个门神灶王爷啥的混口饭吃，没银子，一碗酒啊有时候也花，整日蒙醉。